鲁豫有约一日行第四季暖心回归，黄晓明做客展熟男魅力。我是一个还蛮有使命感的人，挑战无处不在。窦骁伟饰演后羿，勤于健身，去努力让自己的体格有一个大的变化。雷佳音、佟丽娅超时空同居，回忆群居生活。我以前开始都是跟别人住在一起，不单独住。大家好，欢迎来到好吃给力不厉害的点心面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金晨。各位好，我是金泽源。是的，节目一开始呢，我们要说到我们东南卫视的热播的一档节目，那就是鲁豫有约一日行。今天晚上呢将会迎来第四季的开播，而首期的嘉宾呢就是我们大家都非常喜欢的黄晓明喽。哎，其实我知道黄晓明还是因为他拍摄的这个电视剧大汉天子，而且我觉得这是他的成名作了。一路走来呢，黄晓明在影视圈里面可以说是勤奋努力用功的代表吧。没错，能收获到今天的成绩是非常不容易的。那接下来的时间呢，就让我们跟随着鲁豫的步伐一起走进黄晓明吧。在鲁豫有约一日行前三季的节目中，鲁豫带我们走进了很多名人的内心世界，和我们分享了他们作为演员歌手的追梦历程。而最新的鲁豫有约一日行第四季4月18号将要和我们见面了。我们第一期节目的嘉宾就是黄晓明。今年已经迈入不惑之年的黄晓明，在近期出席巴黎时装周的时候说了这样的一番话。觉得好像是随着年龄的增长和经验的增多，似乎人不在意的东西也会越来越多了，就学会放下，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但是在每个年龄阶段，对于放下的这个理解又不一样。那我觉得到了40岁的时候，所谓的不惑之年，我并没有觉得我真的不惑，但是却对自己越来越放松，对生活越来越小心，然后想要学习的东西越来越多了。所以在这个时候，我发现放下过去的东西，让自己轻松上阵，是一件非常重要的。最重要的是面对未来，而不是过去。这段话是黄晓明对生活的总结，也是对自己演艺之路的总结。虽然现在说起来黄晓明一副云淡风轻的样子，但只有他自己知道究竟付出了怎样的努力。回顾过去，黄晓明可以说是在质疑中成长起来的。无论是成名作《大汉天子》，还是《神雕侠侣》《新上海滩》《鹿鼎记》，在黄晓明早期的作品里常常受到观众的批判。谁在唱歌？来人，快来人啊！姑姑，如果你是因为这件事情过来的，那你可以走。我认为我确确实实是不是演技派，我敢于坦诚，我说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人要敢于面对自己，你是什么就是什么，你不是什么就不是什么，但是你现在不是不代表你将来也不是。承认不足，直面批判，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很难。但初出茅庐的黄晓明做到了。在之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黄晓明并不着急接演主角。对于他来说，戏份多不多并不重要，重要的是这个角色是否能让自己的演技得到提升。做一个努力的人是我的选择。我觉得我不聪明，我没有别的方式方法可以让我成功。我不像周迅呀、孙红雷啊，他们都是天生黄渤啊，都是天生有演技的人。我没有，我不是，我是一个大家可能觉得脸好看但是会很嫌弃我的人。我唯一能够让大家喜欢我的方式，就是通过我的努力，通过我的不要命。也许其中一部分是要用身体换来的。现在我浑身是伤，睡眠不好，因为颈椎不好，跑步不敢使劲跑，因为脚痛，后遗症，到老了怎么办？我还不知道呢，因为所有人都说你这现在就这么痛，到老了怎么办？磨练演技不是嘴上说说而已，对演员这个职业的热爱与认真，黄晓明用自己的实际行动证明。2013年由陈可辛执导的电影《中国合伙人》上映，黄晓明所饰演的程东青一角收获了许多观众的认可。曾经常常被调侃英语发音的黄晓明也藉由这部电影完成了逆袭。 I memorized the whole Xinhua English Dictionary. For your information, I was only considered mediocre among my peers. Chinese students are extremely adept at taking exams.You can't imagine what they're willing to go through to succeed. You don't understand Chinese culture. 到今天为止，我依然也还在承受，夸奖和，踩扁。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件每个人的人生长大和成熟必然会经历的一件事情。但是有人会因此而倒下，有人会因此变得越来越坚强和越来越优秀。我相信，不管是公众人物也好，还是所谓的评价也好，时间都会摆平一切。但永远不变的就是努力和真实，这个才是最有力量的。所以做真实的自己，做努力的自己，只要不愧对自己就可以了。
电影《中国合伙人》的成功让观众看到了黄晓明演技上的提升，同时也期待着他身上更多的可能性。在2017年和2018年的起承转合之际，黄晓明不负所望地带来了电视剧《琅琊榜二》和电影《无问西东》两部佳作，在不惑之年交出了一份满意的答卷。你从那么小就撒这个谎，目的到底是什么？我就是那个跟你托底的人。大梁子民在后，我成林男儿誓死不退。在工作上，黄晓明努力认真，在生活中他常怀善意。从2004年起，黄晓明就一直致力于公益事业，在助学、赈灾、扶贫、敬老等多个公益方向上以公益践行者的身份行动着。因为可能很多人是做一个项目一直在做，但是我是属于那种的，就是我不管看到什么东西我都想去帮，所以就变成了最后做了很多，但可能大家也记不住其中某一个，但其实一算起来也做了很多，比如说空巢老人啊，真心英雄，就是帮助那些负伤的，不管是在爆炸还是在什么过程中救死扶伤的那些人，然后还有他们的家属，包括防艾滋病，都是这样子去做的，就一点一滴的，我觉得无所谓，只要是你能帮一点是一点，人生多一份力量就多一份温暖嘛，对不对？如今已经走过13个年头的慈善之行，可以说是已经完全融入了黄晓明的生活，成为了一种习惯，更可以说是一种坚持。黄晓明的公益行动虽然低调甚至不为人知，但他明白温暖的力量会通过自己的每一个行动传达给需要帮助的人。当你看到别人的发自内心的受到帮助之后的笑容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我自己是觉得我是一个得到者，我不是一个给予者，因为我从他们身上感受到了正能量，感受到了帮助人之后的一种喜悦，一种满足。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需要你亲自去做才能体会到。都说四十不惑，但黄晓明却在这样的年纪明确了未来的方向，心怀感恩与温暖，全力以赴，无愧于心。在本期《鲁豫有约一日行》中，我们又见识到了他为工作不断努力拼搏的那一面。电影的英文名字叫 Forever Young，指的是什么呢？就是我要锁住青春。我是一个还蛮有使命感的人，老觉得自己是要，你要干点什么呢，留下点足迹的那种，就觉得我要做这行我就要努力把它做到最好。我现在就是有意让自己找一些并不是多的角色去演，但是前提是一定得是好的制作团队和好的导演。而他对自己始终保持严格的要求，居然是因为我真的是为了。据悉在本期节目中还有不少内容是黄晓明首次透露的哦，想要了解更多关于他的故事，敬请锁定今晚21:13的东南卫视《鲁豫有约一日行》，这里有很多惊喜在等着你。乐翻天综合报道。我记得呢，黄晓明在很多次很多的场合都说过自己不是最聪明的孩子，看起来呢他绝对不是谦虚，因为他自己也觉得自己要通过努力的去完成每一个角色每一份工作。而且我记得当时黄晓明来到我们节目的时候呢非常年轻，而有点婴儿肥的感觉，没想到呢过了一段时间呢他通过自己的健身就变成了一名型男，看得出他对每件事情都是非常坚持的。其实我觉得对于这个影视圈里面的男艺人来说，能够持之以恒的在高强度的压力之下能够抽出时间去健身，真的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没错了，说到健身呢，接下来我们就看看窦骁最近的健身成果也是非常不错哦，一起去看一下。挑战无处不在，窦骁为饰演后羿勤于健身。近日窦骁现身上海为某品牌站台助阵，由他和迪丽热巴主演的古装电影《日月传奇》最近也在火热拍摄中。此次在剧中窦骁将挑战大英雄后羿一角，为了能够更好的诠释这个角色，窦骁在这段时间也没少苦练身材。就是最近是因为一部戏，然后开始要非常努力的健身，然后给自己定了一个目标，就是要做到低，尽量尽可能低的皮脂，然后呢去努力让自己的体格有一个大的变化。2018年可以说是窦骁的丰收之年，不仅要忙于新电影的拍摄，更有时间都知道《爱上你治愈我》等4部电视剧将要播出。值得一提的是，在《爱上你治愈我》中，窦骁饰演的是一位性格沉稳的精神科医生，这首次挑战出演医生，窦骁在背后可是做足了功课。那在饰演这部戏过程中去做了很多的工作，前期准备工作，那关于抑郁症啊，然后呢同时包括这个医学领域这边的专业术语，还有实际的病症，其实是要了解很多，然后希望在大家会喜欢这个角色。
挑战无处不在，李易峰新剧尝试小人物角色。近日，李易峰现身上海出席某活动。据悉，最近正在上海拍摄电视剧的李易峰再度挑战民国题材，不知这次李易峰会带给大家怎样的惊喜呢？这个角色跟我以往拍的也不太一样，它是一个小人物的一个角色，我觉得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一次尝试，我也很期待拍完过后这个角色能跟大家见面。近几年来，李易峰一直在不断挑战不同类型角色，从青春校园类题材到复杂多变的悬疑类题材，从小荧屏到大荧幕，李易峰可以说是相当多变了。我觉得有很多的角色还没有去拍过，那我觉得角色里面的造型其实只要是符合人物的我都想去尝试，所以你要猛的一下去想哪一种造型还真说不上来，但是我觉得我也希望在希望不要重复嘛，还是希望有，特别是在角色上面会有更多新鲜的一些东西。挑战无处不在，姚晨因新电影爱上拳击。近日，姚晨现身上海出席某活动，当天一身运动装亮相的姚晨也是尽显强健的体魄，看来姚晨平常可没少运动啊。每天的运动它带给人生理上的变化，有时候会直接影响一个人精神面貌上的一个变化。当我从舞蹈生涯然后慢慢转向这个健身运动的生涯以后，我觉得它对我气质上完全是两种改变，以前可能看上去会更瘦弱一些，现在看上去是会更加的健康。作为演员，常常要为了角色去挑战一些之前没有尝试过的运动项目，这一次姚晨就表示自己为了筹备新电影已经开始学起了拳击了呢。大概是在一年多以前开始练习拳击，应该是因为我自己的职业跟拳击结的缘分，因为我想拍一部跟拳击有关的电影，所以才开始的接触这一项运动，但接触以后发现自己就爱上了这一项运动。这对于拳击练就生情的姚晨，当天在现场也不忘向大家分享他的心得体会，他也希望大家都能参与到这项运动中。之前对拳击是跟很多人一样会有对他有误解，觉得拳击是好像只是一个用拳头来解决一切的运动，就是一个对好像就是展现力量的这样的一个运动，觉得是应该属于男人的，但后来练了以后才发现拳击这项运动是对人的大脑反应能力对人的灵活性这些全部都是有，包括协调身体的协调能力都是有充分的锻炼的，它并不是只靠单靠力量，它是要用脑子的。乐凡厅综合报道。雷佳音、佟丽娅超时空同居，回忆群居生活。我以前拍戏都是跟别人住在一起，我不单独住，所以我会觉得可能群居更适合我。别走开，下节更精彩。好，之后欢迎回到好吃好给力玻璃海苔点心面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金晨。各位好，我是金泽源。接下来呢，要跟大家聊的就是雷佳音和佟丽娅两人呢，时隔五年之后再度为我们带来了一部全新的爱情喜剧，名字叫做《超时空同居》。当然，对于这次他们的再次合作《超时空同居》呢，我也是特别的期待，希望他们能够爆发出全新的火花哦。由徐峥监制、苏伦执导、雷佳音、佟丽娅主演的奇幻爱情电影《超时空同居》近日在北京举行发布会。两位主演继2013年合作电视剧《断奶》后，时隔五年，两人再度携手大荧幕作品，可谓是看点十足。为了配合这次电影的怀旧主题，在活动现场出道十多年的佟丽娅就透露当初自己在北京独自打拼的生活。对，现在我一直都是住那种集体的，就是学校啊，以前在中国歌舞团也是团体，后来我真的毕业之后，我自己在北京租了个房子，然后房子在一个顶楼，底下是个火车道，对，每次那火车走过的时候我的房子就晃，我觉得特别恐怖，然后我就特别孤单的感觉。在异乡独自打拼的艰苦岁月让佟丽娅倍感珍惜如今幸福的生活，而雷佳音聊起自己大学刚毕业时的生活状态也是感慨不已。当时那个上海那种弄堂，也不是老公房那种，然后呢一进去以后就是灶台厕所，然后这么一走就是一个屋子一张床，但我没觉得苦，是因为觉得生活还挺有希望啊，因为每天就是那个骑自行车演话剧，下了班以后就回家买菜什么的，
还觉得哎，生活还挺有朝气的。近日，电影《脱单告急》在上海举行电影宣传活动，导演柯梦荣携主演董子健、钟楚曦等人亮相现场。影片讲述了大学校园中几个不同类型的男生追寻爱情的过程中发生的爆笑故事。作为一部爱情喜剧电影，它的剧本题材吸引到了钟楚曦，让钟楚曦一扫在电影《芳华》中角色的年代感，变身校园敢爱敢恨的大姐大。剧本是让我眼前一亮，它当然它有很多那个还是有很大的空间，还可以再调整。但是这部电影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它不像现在传统的一些青春片，就是我们电影里的每一个角色都特别鲜明。他们虽然就是很有自己的特点，哎，很搞笑或者一些梗啊，对，但是他们都是很正能量的。我们是在还原当下真实的青春的状态，对，这是这部电影给我最大的感受。除了钟楚曦在剧中形象的转变让大家充满期待外，近两年来鲜少在荧幕上出现的董子健也让影迷们十分关注。对于董子健来说，出演电影作品数量的多少并不重要，重要的是质量有没有保障。我为什么拍这个戏之前一年多没接戏，就是因为我可能不太喜欢这本。我现在在拍《大江大河》之前也两年多，也是客串或怎么样的。就是我觉得不管我怎么样，不管我怎么改变、怎么成长，我希望我在做我喜欢的事情的时候，我是有我的原则的。我希望能保持我的原则，因为我太喜欢这个。昨天，吴磊现身上海出席某活动。虽然年纪不大，但出道已经十几年的吴磊，近日以表演专业全国第一的好成绩，顺利进入北京电影学院，正式踏入大学校园。接下来，吴磊即将有《斗破苍穹》《阿修罗》《影》《沙海》等诸多作品跟大家见面，饰演的角色类型也是十分多变。那么，对于吴磊来说，哪个角色是最具挑战的呢？其实每个角色都有挑战，因为还是希望能努力让每个角色去帮助那个戏嘛。那挑战有很多，比如说一个角色的内心世界啊，一个角色的外在啊，都其实对于我来说，遇到一个新的剧本都是需要去调整自己。话说出道以来，吴磊出演的电视剧类型繁多，却唯独没有演过校园青春剧，不知未来是否能一圆观众们的期待呢？其实最近一直在看剧本，也没有一直在看剧本，边学习边看剧本，也在等待着好剧本的出现。乐翻天综合报道。欢迎各位来到玻璃海带点心面娱乐显微镜的环节，答对问题呢就有机会获得我们的奖品了。来看一下我们上期的正确答案，就是朱亚文。恭喜以上的这位朋友，可以获得的是玻璃海苔大礼包一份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节目的问题是什么，那就是拿着这件衣服的人是谁呢？知道答案的朋友可以登录到我们的互动平台来回答问题，回答正确哈就有机会获得玻璃海苔送出的礼包一份喽。是的，今天节目就这些，明天同一时间乐翻天在这里等着你哦。明天再会。最渺小的我。